Hello everybody， 我是黑胖。今天的黑胖特巨资为大家开箱一家电影院。 来自某猫的投影仪，请留步。待会呢，你看我怎么用这个小玩意呢，把我整间拍摄间呢布置成一个豪华电影院。等你看那一回的时候，你绝对会哇，好遥远。对。 一点都不夸张。先来看看它的配件先，说明书一份，遥控器、电源适配器。来看一下主机啊，这个呢是投射口，然后旁边这个网格状里头是藏了喇叭。上方呢是一个开关按键，后头大面积这一块呢是一个散热口，上方呢集成了一个 HDMI 插口，两个2.0的 USB 插口，另外这个是一个电源插口。紧接着呢再说一下它几个重要的参数。首先呢是一个2+16G 的存储组合，但我觉得呢这种存储组合在投影仪里头呢其实占的重要性并不是很大。 接下来两项呢才是投影仪的最关键参数。最重要的参数之一呢，就是 1080P 的分辨率。这个参数呢，懂的人一听就懂了。那不懂的人呢，就会问我这是啥呢？其实有几个档次可以选择，720P 再往上 1080P， 再往上就 2K、4K。2K 跟 4K 呢，肯定买电视的时候经常会听到销售也给你介绍过。但 1080P 呢，其实就是低于 2K。 我是个人认为，如果买投影仪的话，投那么大尺寸屏幕的话，至少要买1080P 的分辨率才 OK。越高分辨率呢，投出来画面就会越细腻、越清晰。紧接着呢，就是一个1600流明的照度，这个数值呢也是越高越好。那么简单理解呢，就是越高流明呢，它照出去的亮度就会越大。 所以呢，在白天投视呢，亮度越高，看呢也会越清晰，这样理解就简单多了吧 ？OK， 我来说一下这个价格，我入手价是2399，上周买的时候呢是因为打折便宜了200块钱，原价是2599的。其实呢，这个价位呢，同等的投影仪里头呢，分辨率几乎都是 1080P 呢，这个没有多大区别。但是唯一打动我呢，是一个1600流明的照度啊，这个我觉得是比其他要好的地方。还有呢，支持一个40度的侧投。我是综合这两点呢，我就入手了这个某猫的 磨屏。那 OK， 现在看一下我怎么用2399打造一个豪华的家庭影院吧 ，Let's go。 这个呢就是我投出去的画面，主要是我现在这个房间光线比较亮哦，2盏补光灯，还有上面1盏热光灯。然后现在这个距离呢，你看清楚，这个距离大概是有2米左右，投出来的画面呢应该是有80寸左右吧。相机里头出现频闪的这个画面，但是肉眼看不到，主要可能就是投出去画面跟我相机这个刷新率存在差异的关系吧。我现在换了一个 iPhone 啊。 1080P 30帧的一个画面就不会了。OK， 我把现在全部灯都关掉，看一下什么效果。你看这个过不过瘾？哇，这货往后挪啊，现在得到画面了，哇，差不多有120寸啊，这绝对称得上一个家庭豪华影院啊。再关一下灯，看一下效果。就问你酷不酷？ 整面墙都是电视，换到这个角度看呢，也是非常清晰跟细腻。虽然说比不上电视啊，大家那种感觉，但是呢，作为投影仪来说呢，绝对是及格的。这个呢，就刚刚我说到一个侧面投影，最高支持40度，那看到的效果跟刚才直接投是没有什么差别的。侧投关灯效果跟刚才是没有什么差别的。我开点声音，顺便感受一下这个所谓立体声的效果啊。 这个呢是开了窗户之后呢，白天的效果。当然了，投影仪还是晚上暗光下看会比较好啊。这个效果我说开箱一家电影院不过分吧？